TVB 马来西亚星光荟萃颁奖典礼2016获提名最喜爱 TVB 男配角的包括吴岱融、巨麟二。我高天就在澳门捞了这么多年，竟然都不知道罗山你的脾性，即是我失败。不过有一样嘢你都不识嘅，就是我高天就的脾性。你不会打完真的不要和尚啊？我有叫你用地沟油，系先你自己搞出嚟噶。而家做咩？入我数，你冇入啊？总之由今日开始，你做乜嘢你都要话声俾我听，因为我最憎人哋唔听我讲，尤其系我自己的老婆。只有我是猎人，冇人可以抢走我猎物，同我斗。你是更加。请即透过官方流动应用程式 TVB Star Awards Malaysia 2016为各个奖项投票。神级演技都要有你 Magic 一票，将演技与魔法结合，选出你最喜爱角色。